Hello， 大家好，我是何一邦。现在呢，我们要来介绍 ZBrush 它的对称的功能，包括说它的笔触是如何对称，还有物件是如何左右对称。那我们来看看它的功能是怎么制作的。首先呢，我们先在灯箱打开一个128的这个圆球，那它的这个圆球呢，一刚开始哦，它就已经预设是左右对称。你们可以看到说我的笔触在右边，左边呢它又会有一个小红点，这代表我在右边画下一个笔触，左边也会跟着出现同样的笔触，它会一个左右对称。那现在呢 Ctrl 加 Z 回来、哦、那现在的对称预设是 X 轴向，那这轴向的开启关闭会在哪边？那我们预设是已经自定界面给它摆出来在这里，那如果你们并没有这个预设的这个摆放界面的话，你可能要从变换里面的这个地方去寻找。那在这个对称的时候，里面有一个东西请你一定要打开、哦、就是这个 M 的这一个、哦、它是这个按钮是一定要打开的状态，因为当你没有打开的时候，它的对称会变得非常的奇怪、哦、这样子一画，你会发现说画到右边这边的时候，你在画这边反而是凹下去的，它不会直接对称过来。你如果在画对称的时候，这边很建议你透视记得关掉、哦、如果你透视没有关掉的时候，我在画对称，你会觉得怎么画，尤其在边边在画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中心轴好像不在物件的正中间，那这样子呢会造成我们在绘制的时候出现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啊，所以我们习惯性把透视关掉。那再来呢，这个对称的功能除了是左右对称之外，它其实还可以做各种的对称方式啊，包括 Y 轴啊，现在呢我们等于是一个上下 Y 轴的对称，那变成说我画了其中一个这个下面啊也跟着出现了啊。好，抱歉啊，我们刚刚 M 不小心关掉了，我重新打开再一次啊，我画了这个上面的这一个啊底下也会跟着出现。那如果呢我 Z 轴也跟着打开，那变成上下左右前后，它等于是四个啊，八个都会依次的这出现。好，那再来这种的做法呢，变成说比较特别的形状，我们才会用到这种上下左右前后全部一起。那在这边提醒一个比较特殊的小技巧，像譬如说，如果我们只开启 SY 的这一个对称轴的时候，它有一个很特别的运用，就是你如果希望找寻这一个的正中心的顶点的时候，我们可以同时开启两个轴向。我们现在打开这个 Move 笔刷，然后呢把这个大一点之后来演示给各位看。当我们呢如果没有打开这个左右对称的时候，我们的笔触的位置我们并不知道什么地方是正中间，我们现在随便拉的时候它都不会是正中间，它再怎么样都可能会稍微歪一下。但如果我这个 SY 都打开的时候，当你移动到它会这样自动吸住，吸成为剩下一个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好打好一个点，很轻松的拖拉出正中间的这一个物件，而且呢上下左右的观看它都会是正中心、哦、它不会是歪掉的状态。这个就是比较特别的一个运用。那再来呢我们要解说的是这个 Z 插件里面、哎、这个变换里面、哦、它除了可以左右这一种以对称轴的方式对称之外，它还可以
环绕式的对称。那这个时候怎么做呢？我们先开启其中一个对称轴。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开启 R 这个符号，这个符号代表的是镜像对称。那右边这边你可以去调整的是镜像对称它对称的数量。现在预设是8，所以我们这样子它就环绕式的对称8个轴向，8个点。那现在如果你希望我们现在这个中间是凸起的这一个尖锥，我想要绕着这个尖锥来做环绕的时候，我们可能需要去改变一下轴向。那轴向我们可以把去试试看哦，它同时一样是可以开启三个轴向，只是这样子就会非常的混乱。我们可以一个一个轴向来开启去测量到底它对称的是哪一个轴向。像这个 Y 看起来不太对，我们可能试试看应该是 Z 轴向。那这个时候我们用 Z 轴向，我们用任意的笔刷调小一点去涂抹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就会刚刚好以这个 Z 轴为中心轴的方式来做环绕的对称。那现在刚好就是八个等分。那这边呢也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小技巧就是如果你希望它直接画的时候呢是以这个轴向为中心，然后一个环状，那怎么样画会比较精准呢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技巧，就是我们可以把这个变换的镜像对称给它调到最高，也就是100。那这个时候它的数量就非常多非常的密，这时候我们再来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它是直接变成一个环状的环绕式，它变成说我们可以比较轻易的呢去画出比较这个圆环状的这个方式的一个笔触，这样子对我们来讲它在某种程度的精准度的运用是蛮方便蛮快的。我们这一个对称笔画对称功能先告一段落，我们再来要讲的是如果你这个物件希望把它以这一个中心轴然后对称过来变成好像眼珠，一对眼珠或者一对角，那要怎么做呢我们先把这个东西呢移到旁边我们先关起对称。为什么一定要关起对称呢譬如说我们现在还有 S 对称，我们先把这个变换镜像对称先关掉。如果你现在还保留这个左右对称的时候，我们开启移动，我们现在移一看，你会发现会出现错误。你看它出现了错误，它变成说你一移动它会变成左右的这样子有点拖拉的感觉，那这样子一定会让你的造型出现错误。所以这个时候你希望让它偏到一边，然后再做左右对称的时候，请你一定要先把对称关掉，让它没有对称的情况。那这个时候你只要关掉，你现在就可以自由的移动了。那我们现在呢移动之后，例如说以这个为蓝色的这个轴为左右的对称的中心轴，那我先移动到一边。那这个时候我要如何来做左右对称呢我们可以找到这边有一个 Subtool Master， 这个物件到底在哪里？它在 Z 插件里面，Z 插件里面的子工具大师就会有 Subtool Master。 我在我设定好的这个自定义工具列已经把这一个拿出来，因为它还蛮常用的。那这个打开之后，你会看到一个非常多项目的一个工具这些项目呢事实上都是用来控制一些这些图层里面子工具的快速功能。
那这些功能有的其实很少用。那这个对称的 Neural 是我们最常使用的一个功能。那这个 Neural 就是可以让我们把其中一边对称到另外一边，非常强大的一个功能。我们来试试啊，我们打开 Neural， 你按下这个功能之后，就会看到说你得到了一个小的视窗，那上面英文会说这个第一个，上面会问你说你对称过来之后的这个东西是要分开图层、分开子物件来做显示，还是要同一个子物件来做显示，要不要合并在一起的意思。好，那再来下面的这一个呢，问的是你要对称哪一个轴向，现在蓝色的呢是 X 轴，那我要右边复制到左边，也就是 S 轴。那我们先试试看在同一个子物件会是什么样子，我们按 OK， 你就会看到说右边直接复制到左边了。那这个时候呢，因为我们没有打开对称的效果，所以我们一移动，诶，你会发现它跟着动了，但是呢它不是对称的感觉来移动。这个时候我们只要重新变换这边打开对称，或者这里啊都可以，打开对称之后我们再次移动，你就会发现诶可以动了。但这边还是要注意齁，你在移动的时候你可以碰到中间，但是滑鼠不要放。如果你这个时候放了，你再次动，某些时候可能就会出错，跟之前中心拖拉会出错是同样的道理。但是呢，目前看起来好像没有问题了。好，那我们再来呢，来进下一步哦。如果说我们先复原回来，如果我们呢刚刚对称的时候去选择的，然后不是 merge 就是合并图层，我们选择的是下面新的图层，那它会呈现什么样子呢？我们按 OK， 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说子工具它自动帮你分成两个。这样子有什么缺点啊？我们再次打开移动，你就会发现说就算我打开了这个对称啊，那它一样不听话，而且我们真的跑到中间呢，就是会出现刚刚的这个状况，它真的不听使唤了啊，它不听话了。这个东西如果你发现有两个问题啊，有的时候呢你会出现说第一个啊，你的东西可能左右不对称了，第二个它可能不是在正中心了，这个时候怎么办？好，这个真的是还蛮头痛的问题哦，因为尤其是你可能画一画，然后不小心把你的对称轴关掉了，然后再画一画突然发现啊，我的对称不小心关掉，而且我太晚发现了，我已经画下去了，我怎么恢复到左右对称的状态？这边有一个小技巧，好，也是另外一个功能。第一个功能叫做对称轴这里这个首页的这一个你点下去的时候，它这个房子会帮你回到正中心。这个在之前我们讲这一个操作轴的时候呢就已经有提到过。那再来它还是左右不对称啊，那怎么办呢？好，在这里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功能。好，我们找到几何编辑里面的修改拓扑，里面的镜像并焊接哦。我们看一下哦。镜像并焊接这里这个它在这里呢有一个小小的符号 SYG， 这个代表你可以选择对称哪一个轴向。它厉害在哪里？它可以让你其中一边它自己判定的左边然后复制到右边。
所以现在的这个状态底下应该是这边会复制过来，我们来看看啊、哦。来镜像比行解，哦，它这样子点一下之后，左边就复制到右边了，而且它复制到右边之后，它的中间我们打开这网格来看哦，它中间的网格呢会自动的帮你衔接在一起。那如果你对这个不太满意的话，你可以 Dynamesh 关掉再打开，这样子你的物件就直接恢复成为左右对称了。那再来呢，可能会有人问说，哇，我可能是希望右边到左边怎么办？那这边呢就有一个比较偷懒的方式了，因为它的对称的方向一定是左边到右边，正对你的话，人头正对你的话一定是左边到右边，我们没有其他的功能可以改成右边到左边，所以我们有个折中方式。我们先给它这个操作轴，我们先把锁打开，防止让它这边归零，让你的操作轴真的到归零，然后 Shift 的按住，转个180，然后呢再镜像并焊接过来，然后再转回来，有点曲折，反正就是转个180度，你这样子原本是左边的变成你希望的边，然后呢镜像并焊接之后你再给它转回来。通过这个比较折中的方式呢，你还是一样可以得到变成右边复制到左边的一个效果。这个呢是蛮一个补救方案的、哦、它可以让你呢真的让你的物件给它对称，还蛮方便的、哦、那我呢因为有的时候还蛮常用的，我就一样把它放到这一个子工具的下面，那给各位呢参考看看、哦、那我们现在呢这几个就是我们在 ZBrush 中比较常见的一个对称的功能，那真的非常的方便，请各位一定要试试看，学起来，这个一定是会帮助你未来在制作上有更多的很棒的一个运用，谢谢大家。